要帮他做一个简单的更换。简单吗？没那么简单，就能换到一个心解脱。很多事情。小朋友不能学，哥哥有练过。要不要带那个啊？对，麦克风？麦克风在车上。难怪，如果你这影片抛出去，噔噔人家不就会自己知道怎么修了吗？应该还好啦。但问你怎么在这里？你在做什么啊？我在维修镜头，到哪里的镜头？世界的镜头。你要听一个冷笑话吗？有一天，蚯蚓他就说：“哎、我最近找到一个女朋友，她很瘦，而且她很白。”然后之前就说：“啊，真的假的？好，下次认识一下，介绍一下。”然后有一天，蚯蚓就带他的朋友们去找他女朋友，其他蚯蚓就问他说：“哎、嗨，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”结果那个蚯蚓新的那个女朋友，那就都不讲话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那个女朋友是米苔木。为什么你要不讲话？米苔木不会讲话，而且她又瘦又白。米苔木，你没吃过吗？啊，又瘦又白。